那其实象群这次回到传统适宜栖息地比专家预想的要快。那这是什么原因呢？我们来看一下专家的解读。专家介绍说，象群回到玉溪市沅江县以后，似乎已经找到回家的路了，找到感觉了，所以说回去的速度明显增快。另外，整个指挥系统各方面的配合都比较默契，工作安排高效有序，这两个原因促使象群往回走的节奏明显加快，比预期的时间提前了很多。象群回到原栖息地，对整个象群是一个非常好的事情。墨江呢，有个重要的地理位置，它是北回归线穿越的一个地区。那么这样的话，就是说整个食物、水源和隐蔽场所、森林植被都比较好，整个亚洲象就是它的非常合适的栖息地。